欢迎来到著名歌手频道。我很高兴您订阅并分享该频道。奔跑吧首播登顶，周深广受好评，高情商表现再次改写收视纪录。近期以来，浙江台真的是迎麻了前有爆笑综艺《王牌对王牌》8后有治愈真人秀《奔跑吧生态篇》。两档节目自打上线后，不知道承包了多少网友的欢乐，几乎每天都能在微博上看到与之相关的热搜话题。但在热度方面，明显后者更胜一筹。原因很简单，因为最新一季的《奔跑吧生态篇》嘉宾阵容堪称神仙，打架节目组依然沿用了前2季的优质艺人，分别有实力派女演员白鹿、李晨、范丞丞、铁憨憨沙溢、郑恺、张真源，以及万众期待的乐坛劳模实力派偶像周深。不少网友看到这个阵容之后，都纷纷表示节目组不要一味追求流量，就这个阵容，千万不要再改了。事实也确实如此，不然的话，很容易像上一季结尾一样，遭遇停播的风险。换句话说，这季节目的收视率有几位常驻的加持就足够了，压根用不着请流量明星或者劣质艺人。开篇一上来，全员集体亮相，观众熟悉的画风又回来了。周深穿了一件蓝色外套，搭配白色长裤，造型显得特别帅气，还与往常一样，在镜头面前毫无偶像包袱。看到节目组准备的常驻嘉宾道具后，直呼我终于跟大家长得一般高了。简单一句话，瞬间就拉近了与屏幕前观众之间的距离。随后导演发问，最近都在忙什么？沙溢忙着减肥，李晨看了亚运会，而劳模周深不是在创作新作品，就是在参加晚会的路上，每天都可以为歌迷解锁一个新的惊喜。好友白鹿还在镜头打起了广告，直言深深为自己的《以爱为营》献唱了主题曲。事实上，周深不光唱了《以爱为营》的主题曲《过客》，白鹿的另一部《宁安如梦》主题曲《借梦》同样出自深深之口。如同官媒所讲，周深时刻都在散发着偶像光芒，凭实力承包了全网的影视剧主题曲。简单的说笑过后，一出好戏正式拉开序幕。录制地点为昆明，果然跟之前的路透内容一模一样。除了周深、白鹿等人外，飞行嘉宾还有孟子义、蔡文静二人，同样也是奔跑吧的老朋友。首轮游戏为生态问答竞赛，其中有2位代号笨鸟的成员，说白了隐藏的卧底，他们提前知道了所有的问题和答案。第一题问的是生态冷知识中那些不是真实存在的，共有4个答案。看完短片后，全员选择了 B 野生菌特色小学，结果万万没有想到，不存在的居然是大象斑马线。得知真实答案后，周深脸上写满了问号，只能说节目组太会玩了，故意找一些冷知识来为难嘉宾。第2轮问答前需进行一个游戏，只有前5名才有资格参与第2道题的表决。游戏抓住或跑开9个人，在黄色线上围成一圈站定，任由1名队员站到圈中，向上抛出手中的球，同时喊另一个人的名字。被点名的嘉宾要立马进圈接住球，如果没接住，丢在地上，要往后跑，快速离开。如果有人被丢中，那个人就直接淘汰。某种层面来说，跟90后小时候玩的丢沙包差不多。开始后，全场爆笑不断。铁憨憨沙溢虚晃一枪，故意喊出周深的名字，可球却不扔，扔给张真源后，由于距离太远，导致周深接球失败。反击时，目标直接对准了沙溢。看热闹不嫌事大的白鹿大喊打他，只见沙溢秒怂，来了一句别打脸。此时周深尽显高情商，换做其他嘉宾，为了节目效果，肯定是用很大的力气把球扔出去。反观周深，更像是把球递给了沙溢，在他眼中永远都是比赛第2，友谊第一。这样说，
可能会有网友认为我是在捧杀深深。可沙溢的一句接着不能算非常说明问题，就连被攻击对象都觉得深深太温柔了，只能说周深太暖心了。只要有他的镜头出现，总能牢牢抓住观众的眼球。最终只有周深、李晨、张真源、蔡文静、周深可以进入答题环节。节目组摆了6种蓝藻制品，其中只有一种是市场上真实存在的加工品。在他跟张真源的缜密分析后，果断选择了一有机肥。正确答案果然如此，成功避开了笨鸟的误导。第2站来到了沙堤村，挑战项目跷跷板，2人一组，坐在两端，工作人员会在下面放上气球，需移动重心控制它的起降，压迫15个气球，用时最短的前3组可获得答题权。整个过程看点都在周深、孟子义、白鹿、沙溢的身上。白鹿跟沙溢妥妥的欢喜冤家。白鹿开场就上演了消失的他，主要还是因为2人的体重差距太大了。没等正式开始，白鹿就不停的笑场，沙溢中途不小心还摔了一跤。为了证明自己，沙溢真的拼了老命，别人用的是游戏，他们俩更像是体能训练。轮到周深跟孟子义时，深深男友力爆棚，虽然不擅长这种体能游戏，但表现得比谁都积极，嘴上喊累，实际行动却比谁都诚实。尽管最终用时3分20秒，时间很长，可他的正能量感染了无数歌迷，在他的字典里向来没有放弃2字。路人的看的是热闹，歌迷看的是表现。也正是因为如此，深深为首期节目画上了浓墨重彩的一笔。节目播出之后，周深在节目中的精彩表现广受好评，随之而来的就是微博热搜。除此之外，在他的加持之下，《奔跑吧》首播热度登顶，浙江台再次改写了有史以来的最高收视纪录。猫眼实时数据显示，同一时间段，《奔跑吧》点击率全网第1，点开评论可谓好评不断，10个人有9个都在为周深打 call。不知道都看了首期节目没有？你们都觉得深深的表现如何呢？